把二氧化碳关进土壤，企业掏钱买单，地球受益，农民还多一笔收入。农业碳汇听起来是整个 ESG 故事里最美的一段，三赢。但只要你跟着钱走一遍。一吨土壤碳早期大概以$40卖给要抵掉排放的企业，这40块要先付方法学的规则钱，付开发商打包的钱，再付第三方查证，付登录核发的钱，一层一层扣下来，真正种田把碳关进土里的那个人，常常分到的是最薄的一段。过去半年我们谈的都是概念，绿色通膨、碳权、ESG 评级。从这里起我们换个走法，跟着绿色金融的钱实地走一遍。要看懂钱怎么分，得先看懂这张凭证是怎么被制造出来的。它要走过一条标准化的产线，才会变成资本市场认得的资产。原料最便宜，加工与品牌最值钱，农业碳汇只是换了一层绿色包装。第一步，选定方法学，一套算你到底减了多少碳的规则。自愿市场的主力是 Verra 的改良农地管理方法学。第二步，开发商出面，把一大群农民打包成一个专案，中间人就从这里进场。第三步 ，MRV 监测、报告，再找第三方查证。土壤碳极难监测，这道关吃掉大量成本。第四步，登录机构核发，一吨一张，这才成为能挂上市场交易的资产。那一吨的碳最后能分到多少钱？有3种说法。龙头 Indigo8 说，把售价的约5%付给农民，自己抽5%，但这是公司自报的行销数字，也只适用它的特定方案。Stanford、FAO 这些机构则说，收入不成比例流向中间人，聚合商常抽走3到6成。一个是业者自报的付款，一个是独立研究的抽成，根本不是同一把尺。业者自己还把每吨以$100当成能吸引更多农民的催化价位，等于承认现在的价还不够。更残酷的是固定成本，每个农户的 MRV 为交易成本据估要$150到$200，在 Gold Standard 登记认证一个专案，费用可高到$27,500，而碳权每吨只卖$40。这些固定成本直接吃掉小农那微薄的一份价值，大部分沉淀在中间，而不是两端。一个外资视角的提醒，每当一个市场的分润要靠业者自报数字，通常代表议价权高度不对等。小农面对的是资讯、规模、专业对全面碾压的中间商，这不是道德问题，是结构问题。看懂结构，你才不会被农民靠碳权翻身的温情叙事带着走。如果农业碳汇真那么好赚，这市场现在该一片火热。事实正好相反，2023年成交量年减6%，总值只剩$7.23亿，2024年再探底，总值5.35亿，是2018年以来最低。真正压垮它的是信任危机，大量林业专案被指夸大减碳，买家全缩手了，也被约$6的均价骗了，那是跨所有类型的混合价，农业减排类常比它更低。唯一的亮点，农业类逆势微增，但那是从极低基期的微升，不是爆发。寒冬吹倒了玩家，土壤碳平台 Nori 2024年9月宣布关门，连龙头 Indigo8 都裁员，把重心从纯碳权转向谷物。业界甚至用幻灭低谷来形容2024年的农业碳市场。更该警惕的是需求端，微软几乎凭一己之力撑起整个碳移除市场。2024年约占3%，2025年一度冲到9%，还一口气买了 Indigo 4万吨。一个由极少数科技巨头撑起来的市场，需求随时可能因为一次策略转弯就蒸发，这不是一个健康成熟的资产类别该有的样子。分钱不公还只是分配问题，更根本的是，你买的那一吨碳很可能没被真正关进土里。第一，外加性，这碳是因为有这笔钱才多减的，还是本来就会发生？独立机构 Carbon Plan 直言，没有任何一套受减协议能真正确保这件事。第二，永久性，土里的碳不稳定，一次翻耕，一场干旱，就可能又跑回大气。第三 ，MRV， 14套协议里只有3套要求直接土壤采样，多数连30公分以下都不采。Carbon Plan 解释14套协议，33个面向，结论是0套达到品质门槛。
最赤裸的案例来自澳洲，它的首批土壤碳权是以2021年连续3年拉尼娜雨水异常充沛之后的采样核发的。一篇2024年的同行审查论文算出，6座放牧农场核发的约25万张碳权，其碳争议主要归因于高于平均的雨量，而不是农民改变了管理方式。换句话说，市场花钱买下的是老天爷下的雨，这就是外加性失灵最生动的写照。讲完国外的坑，回到台湾，好消息是台湾动起来了，坏消息是这条变现的路才刚开始。方法学刚过关，环境部2025年3月核准了第一个本土的农业土壤管理方法学，但过关不等于能卖。农业部还要跑一个2年的示范专案，预计2026年底前完成。需求端则靠碳费撑腰，每吨300元，2026年开征，却只采用约281家排放大户。所以直到现在，台湾农民手上的农业碳汇实际上还卖不了。并且台湾自然碳汇的经济效益恐怕比想象中薄得多。以核准的竹林碳汇为例，1公顷一年约产生19.6吨碳权，用代表价每吨3000元算，一整年的收入还不到6万元新台币，这还没扣监测与管理成本。对一个地主，这点钱远不足以改变他对这块土地的处置决定。当诱因这么薄，靠碳汇让农民永续耕作的故事，前提就站不太稳。讲了这么一大圈，回到主线，绿色金融是一台把土地转换成资产的机器。这台机器在国外已经轰隆隆运转，却运转的歪歪扭扭。在台湾才刚装好，还没开始运转。给你3个务实判断：一，别被救地球又赚钱冲昏头。和任何相关标的，先问3件事：碳是不是真的？外加性站不站得住？钱流到谁口袋？2，价值在卖工具，不在碳本身。真正稳定赚钱的是提供监测、查证、交易平台的人。要投资这个主题，顺着中间层找，比追碳权价格务实。3，台湾的后发其实是机会达。分润结构、农民议价机制现在都还没锁死。如果制度设计者愿意汲取国外的教训，把让种田的人分到合理的钱写进规则，台湾能做出更公平的版本。所以农业碳汇到底是不是一门好生意？我的判断很明确，它是真实的，但被过度浪漫化。碳是真的能被关进土壤，钱也是真的在流动，但这条资本链目前的设计，让最该被奖励的种田人分到最薄的一份。碳是真的，钱也是真的，但当一个3赢的故事里，有一方明显分不到钱，那个故事多半还没说完。这一站我们看的是资产产本身，碳，也就是这条资本链的起点。下一站，当一座温室动不动就要上千万资本，绿色金融的钱，为什么偏偏爱盖满设备的温室，却不爱露天那块田？